分辨主的真理，明白神的旨意，顺服圣灵带领，献上身体做活祭。这是一个为追求真道的人而设的节目，活祭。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非常高兴又有机会在活祭这个节目当中跟你分享神的话语，欢迎你收听。今天我要跟你分享的主题仍然是神的化身。我曾经跟你讲过，神用化身向我们显现的原因，那是因为他有三件事情是不愿意去做的，他不愿用自己的力量来威吓我们，他不愿用祝福来吸引我们，他不想只是满足我们理性上的好奇心，而他是希望我们撇开他的能力和他所赐的祝福好处，单单的是渴望他自己。在上次节目时间，我跟他谈到一个最重要的也是最伟大的化身，而神也借此进入人类的历史了。这个化身就是木匠的儿子，在历史上称为拿撒勒人耶稣。这个化身是神，他只在人类历史当中用过一次，最后这个木匠的儿子被罗马人钉死在十字架上了。那今天我要跟你来讨论到神在历史上用过很多次的化身，而且到今天他还在应用的，这个化身就是神的使者。神看自己与那些跟他差派的代表是同等的，这个原则在圣经上提到过很多次了，圣经的教训也非常重视这个思想。那这样来看，我们对神的使者的回应，也就是我们对神对他自己的回应了。我们不能又拒绝神的使者，又说我们自己是接纳神的，对不对？那弟兄姐妹，盼望你真的能够把握这样的一个思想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新约圣经当中耶稣怎么说。有圣经的请给我翻到约翰福音的13章20节，没有的话就请你听我跟你念出了。他对门徒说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有人接待我所差遣的，就是接待我，接待我就是接待那差遣我的。这个原则是从天父而来，他差遣主耶稣，那木匠的儿子，因此接纳耶稣的人就是接纳了神，拒绝耶稣的就是拒绝了神。但是这个原则并不就此就结束了，耶稣先后选择了一般人一般完全不相同的人，他们不是什么神学家、祭司，他们没有受过多么高深的教育，他们只是一般的平民百姓，有渔夫啊、税吏啊等等的，他们只是世人里头被人看不起的一群。然而耶稣却拣选了他们做自己的门徒，差派他们出去成为他的代表。主对他们说，人怎样对待你们，也就是他们怎样对待我了，他们接待你们就是接待我，拒绝你们就是拒绝我，而如果他们拒绝我，也就是拒绝父了。这一节经文非常强调这么一个思想，经文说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有人接待我所差遣的，就是接待我。那当然了，这个说法是真的。当主差派第一批门徒出去的时候，有更加清楚的说法，那是记载在马太福音的第10章从11节开始的。圣经这么说，你们无论进哪一城哪一村，要打听那里谁是好人，就住在他家里，直到走的时候，进他家里去要请他的安，那家若配得平安，你们所求的平安就必临到那家，若不配得，你们所求的平安仍归你们。哎呀，这实在不是一件平常的事哦。
耶稣的使者有权力和能力去传送主的平安给接待他们的人，但是如果人不接待他们，这人就得不到平安咯，平安就仍然归在门徒的身上了。主耶稣又继续说，凡不接待你们不听你们话的人，你们离开那家或是那城的时候，就把脚上的尘土剁下去。你看呢，把脚上的尘土剁下去，这是表示什么呢？表示跟他断绝了关系了，再没有应该负的责任了。接着耶稣又说了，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，当审判的日子，索多玛和俄摩拉所受的比那城还容易受呢。索多玛和俄摩拉是被神审判为有罪的城市啊，神用一个非常不寻常而且非常有戏剧性的一个灭亡来审判他们，这是在后世放纵自己于罪恶之中的人的一个例子了，这实在是很可怕的。但是主耶稣他说，拒绝神使者的人比这两座城里的人呢还难受啊。我真是盼望你能够明白，拒绝了主的使者是何等严重的一件事啊。主又接着说了，我差你们去如同羊进入狼群，所以你们要灵巧像蛇，寻良像鸽子。那你看到了吧，羊似乎是没有深刻的形象的，耶稣可以说，我差你们去如同狮子、豹子或者是骏马，也可以用其他的使人印象比较深刻的形象吗？那我认为羊不会给人有深刻的印象啊，也不曾听过羊会使人害怕的，是不是？主说，我就是要差派你们出去像到狼群之中，但是你们要像羊一样。你看呢，主不希望用他的能力和他的威严来威吓我们，使我们硬要去接受他，他只是希望我们接受他自己。接着在马太福音的第十章的结尾那部分，主又说了，人接待你们就是接待我，接待我就是接待那差我来的。这是同样的一个原则了，接待使者也就是接待差派使者的人咯。主耶稣最后做了一个结论说，人因为先知的名接待先知，必得先知所得的赏赐了。人因为义人的名接待义人，必得到义人所得的赏赐。在圣经里头，有时候先知是一些很奇特的人呢，他们穿奇异的衣服，做一些奇异的事情，他们在不被预料的场合突然间出现，讲一些不受欢迎的话，他们做完事又就此就离开了。主耶稣却要人撇开先知的外表而接纳他们，因为人可以同得先知的赏赐，接待义人也是一样的。那现在让我跟你总结一下，拒绝主的使者结局比索多玛还要坏呀。我说过，神用使者作为他的代表，他以使者的形象向我们显现，他与使者等同，因此我们怎么样的去接待使者，也就是怎么样的接待神咯。好，我再跟你分享两个很有趣的例子。第一个是记载在旧约圣经里头的，是讲到士师巴拉，在那个时代以色列面对着一个强国不断的侵略，神就呼召一个年轻人名叫巴拉，他只是一个隐居的青年人，外表看起来是没有办法去带领以色列人打胜仗的咯，他自己也没有认为自己有什么条件，因为他到女先知底波拉那儿去要求他跟自己一起去嘛。那虽然巴拉没有壮健的外表，也不高大啊，也不威武，但是他服从了神，神就使他带领百姓打退了敌人。那之后女先知底波拉为此还做了诗歌，讲了很多以色列支派的事情，
那当时呢，有些是起来帮助巴拉拉，有些却是拒绝他了。在他的诗歌里面提到一个村庄啊，在圣经其他地方是没有提到过的，那个村庄名叫米罗斯。那这位女祭司她说啊，耶和华的使者说，应当咒诅米罗斯，大大咒诅其中的居民，因为他们不来帮助耶和华，不来帮助耶和华攻击勇士。那你看到没有，他们以为不来帮助巴拉，但是神却算他们不来帮助神自己呀。因此一个咒诅临到了这个村庄了，因为他们不起来帮助巴拉，不起来帮助神自己。第二个例子就是施洗约翰，他是一个先锋，为主耶稣预备道路，也是一个代表了。希律王不喜欢约翰，那因为约翰责备他的道德观念，结果约翰就被下在监牢里头。有一天晚上啊，有个女孩子在希律王面前就跳舞，使他感觉到很高兴，因此他就答应女孩子向他做的任何的要求。这个女孩子是希罗底的女儿，希罗底为了要向约翰报复，因为约翰责备他和希律的结合，于是他就叫他的女孩子向希律王要约翰的头。希律王为了要实践他的诺言呢，就只好把约翰给杀了。那之后主耶稣被捉拿了，送到希律面前受审判。那个时候是怎么样的呢？圣经记载说，希律看见耶稣就很欢喜，因为听见过他的事，久已想要见他，并且指望看他行一件神迹，于是问他许多的话，耶稣却一言不答。那弟兄姐妹，你看到没有，希律拒绝施洗约翰，而他又不能在耶稣那儿得到他问题的答案，这就是那个原则了。因为这个原则说了，假如一个人呢，他拒绝了神的仆人或者是神的使者的话，那么他就不能从神那儿得到什么东西了。因为拒绝使者的，拒绝仆人的，他就等于拒绝了差派他来的人，等于拒绝了他的主人了。这个原则在今天依然是一样的。我相信在我们很多人当中啊，都有一些以外表以外貌取人的这一种习惯，或者是一种不好的一种心态吧。对神所差派的工人，神所差派的使者，他们往往是从一些人的外表去看他，信任他或者听从他。现在有些人甚至说啊，哎呀，某某传道人他的学问多高，学问多大，哎呀，他讲的多好啊。对一些认为没有念过书，没有念过神学的，他们认为啊，就不可亲信，不可相信了。希望我们都能够牢牢记住神给我们这个原则，我们不可拒绝神的使者。希望我们都能够真正的寻找到神自己，我们追求的也是神自己，这就好了。好，下次节目时间我们再见，愿神赐福给你。